中国500多个城市，来到了河南的濮阳。感觉濮阳在河南归属感不是很高，这里是河南最后一个通高铁的地方。明清时候，濮阳分属河北和山东。据说曾经的濮阳也很散装，濮阳的农业非常发达。濮阳是个历史非常悠久的城市。1987年发现了中华第一龙，曹操和吕布还在濮阳约过架。濮阳也是岳云鹏的家乡。第一次来到濮阳啊，来到当地的超市，感觉河南的超市是真的不错。超市的感觉啊，就有点像胖都来，货物陈列的特别丰满有实。从超市就能看得出来，当地人生活幸福指数很高的。流浪的时候，我在拼多多买了 BKD 人体工学椅，符合人体工学，久坐不累。BKD 旗舰店一个只要100多，矫正坐姿，做出好身材。来濮阳才知道，当地特色美食啊，有一种叫做果凉皮。而且这家特色美食竟然是在超市里，店员拿了一张大大的凉皮，加了黄瓜丝儿，还有凉面、面筋，里面竟然是凉面哎，这岂不是主食包主食，加上各种佐料，这个蒜汁儿一定很香哎，加上辣，再加上河南这边吃的麻酱，搅拌搅拌就包起来，一个啊是6块钱，也不贵，尝尝是什么味道吧。第一次尝试这个果凉皮，一口咬下去啊，皮子很 Q 弹，真的很好吃哎，里面酱汁的味道很浓郁，但是也不会太咸。我们要是微辣的，吃起来糯叽叽的，在嘴里呱唧呱唧呱唧。濮阳油田中学查了下才知道，濮阳是一座年轻的城市，因为这里发现了石油。濮阳的多元化也因为多元的油田人，全国各地的人聚在了濮阳。我又来吃濮阳特色美食了，烤冷面，这个不是东北的吗？据说濮阳烤冷面是带汤的。我多加了一根香肠，一共7块钱，口味还有好多种，在那边纠结了好久。你们一般选什么口味呢？这个烤冷面开在学校对面，我想这一定是濮阳很多学生从小吃到大的回忆吧。带汤的烤冷面，我发现它是加了挺多酱汁的。这是个酱香的汤啊。濮阳市真的很特别了，它还有一个濮阳馅。我们来吃当地特色壮馍啦，就是这个大大的饼，猪肉壮馍是每斤16块，感觉看这个切壮馍还挺治愈。里面就在煎壮馍，真可谓是大大的中式披萨了。我要了一个这个6块7，壮馍在当地人心目中一定很有分量吧。它的包装还挺精致的，不是简单的用塑料袋一装，而是先用牛皮纸包装好，感觉有点像古代电视剧的感觉。它里面是有蛋有肉的，这个很厚哎。像小蛋糕一样。里面是粉丝的猪肉，还有这个鸡蛋。外边这个皮刚才吃了一点点脆脆的。我们准备去找露营地了。濮阳市的这个城市还挺特别，濮阳不仅是中华龙源地，还是世界杂技城。我们今天来的叫濮水小镇，来这里因为停车免费，又有古风建筑可以看。刚刚国庆节啊，到处都喜气洋洋的，但是游客好像不多哎，是不是因为离市中心远了一点？感觉整个景区被我们承包了。我们今天就准备在这个濮水小镇露营了。轴，这里真轴。最近家里装修啊，我在拼多多买了中山灯具，产自于广东中山，大灯亮。中山灯具的灯质量还是很好，而且也便宜，我这个才花了100多。现在来到公厕进行洗漱。流浪中国来到濮阳，感受帝都浓香，水韵濮阳。